SW 爆炸视图中爆炸直线的自动添加与修改。这节课我们来讲一下爆炸视图里面这个爆炸直线怎么去自动添加，并且如果要修改的话怎么更改。这里呢，我们先把这个爆炸视图做一个删除。先来做一个爆炸，选择装备题，找到爆炸视图这里有两种爆炸方法，一种是常规步骤，一种是镜像步骤这里呢，我们可以常规可以镜像都行，我们选择镜像步骤，框选所有零件这里按住这个箭头往外爆炸，点击打勾。那爆炸完以后呢，它是没有这个爆炸直线的这个爆炸直线在哪里添加呢？在当前配置里面你看这里有一个配置，配置下面有一个箭头，默认前面一个下拉箭头，找到这个爆炸视图，在爆炸视图上面右键，这里有一个选项叫智能爆炸直线，点一下它这个时候呢，它就会自动在当前的爆炸出来零件上呢去添加它的爆炸路径就是我们所说的爆炸直线爆炸直线。那点击打勾你看这个就是自动加的。那如果我想比如说要对某一个爆炸的这个线我要做编辑，怎么更改在这里呢，我们要点击当前这个爆炸视图，这里有一个叫编辑智能爆炸直线，点这个选项，点击编辑智能爆炸直线以后呢，我们就回到刚才这个爆炸直线的这个对话框里面去那么这里怎么更改呢？其实有两种方法。第一种方法，我们可以直接把鼠标放到这里的点上面去，这个点按住鼠标左键把它往上拖这样就可以直接改变这个爆炸直线的端点，对不对端点包括你在改的时候它的起点也有发生变化，所以这个是一种更改方法。在这种更改方法呢，它只能改一头这一头它改不了，只能改一端去更改。那么如果你说我要自己去画一个爆炸路径包括我想要做一些转折线这个怎么去修改这个爆炸线呢第二种方法呢，就是在当前的爆炸视图下面，同样前面还有一个下拉箭头，点开它的下拉箭头，然后在里面找到这个选项叫 3D 爆炸那么这个 3D 爆炸呢，就对应这个爆炸直线的。我们在这里右键，这里有一个选项叫编辑草图，点击编辑草图，点完编辑草图以后呢，当前它显示的这个红色的草图线段呢，我们可以对它进行编辑，但是你不能直接编辑这里还有一个动作，再把鼠标放到这个草图上面去，也就是这个直线上面去，右键，这里有一个叫解散实体，解散完以后它就是一个黑色的，只要它是黑色的，我就可以对它作为更改。怎么更改呢？那你看这一头我可以更改，这一头也可以更改，就相当于就是直线的两个端点我可以随便更改。包括如果我想要在里面，比如说我这个线不要都可以，我直接剪裁掉它，我手动去添加一条线，从这里拉到这里来，这样都可以包括我如果加一些转折线，我自己画也行选择直线，自己画一些转折线，这样去画。工具呢也可以帮我们快速去添加这个构造性直线，在哪里呢？就在这个地方，它是爆炸视图里面的一个转折线功能点击转折线，然后选择一个点，选择第二个点这样也是可以添加的。那么这个功能在哪里呢？你看我把它拖出来，它这个功能呢在这个自定义里面，然后添加爆炸直线，就是所谓的这个爆炸草图，把这个爆炸草图勾上，点确定，它就出来了，就可以在这里去添加这个爆炸转折线。那么做完以后呢，你只要把这个爆炸的直线在这里创建完成，你在工程图里面呢点击当前这个爆炸视图呢，也能在工程图里做显示我们来做一下，选择文件，从装配体制作工程图，点击确定，在视图里面调入这个爆炸等轴测，调进来。好，我们把比例放大一下看一下，这个就是爆炸性直线在工程图里面的一个显示。